我是阿金，今天小龙虾跟昨天的价格差不多。昨天傍晚没有喂饲料，然后今天就捕了20斤虾，11块钱一斤。雨一直在下，实在是停不下来，我的果园又被淹掉了。看，果园那里面的树很多都被淹掉了，这个稻田也被淹掉了，这是被淹掉的应该是第3次了。现在正在给它把水往外面排，这里的柚子树基本上都已经沾到水了。今年还结了4个还是5个柚子啊？对，这一丛柚子有3个，我就搞了一个桩给它撑了一下。咦，哦，是3个，撑得住吧？嘿，还得了一点力嘞。前面还有2个柚子，这是第4个柚子，也搞了一根桩撑了一下。这树被冻死了，那个枝条不丰富，所以结不了几个，也没有让它结。这是第5个柚子，今年一定要等柚子成熟了才把它摘掉。这稻田里面的浮萍长得挺多的，暴雨下得太大了，而且下完暴雨之后马上又是连绵的中小雨，这冻死了，后面也长了，底下好像还长了几片叶子出来了，也没救了。这冻死了的就彻底的没用了，现在没空管，用一个3寸的浮水泵抽。像这样把秧苗给抽出来的话，估计得抽6个小时。这西瓜还没有见到过太阳啊，这是被什么给啄了？估计是被刺猬给咬的。从这西瓜开花开始就一直没有见到太阳了，就一直下雨，快半个月了。这下雨的西瓜应该不好吃吧。这个稻田浅一些，秧苗还能看到几颗吗？一颗都看不到了，也放了2个笼子，肥料都拉过来了，准备昨天用肥料的，但是我看了这个情况还是没有用，主要就是防止这种情况，这雨一下肥料就白用了。把水往外面抽，这个里面的那个一乐藻还长得可以哦，就是不知道被小龙虾吃掉没有，之前就直接扔在沟里面的，对，就直接扔在这个水面上的，它还没有沉下去，但这个里面的水质比较好，所以这个一乐藻又生根了，我就这样直接扔在水面上的，我也不管它了，扔了有一乐藻和轮叶黑藻。这个里面的水花生长得还不错，有一长条，有50米，秧苗还是要有的，必须把秧苗保住。这天天下雨，收完虾了就出来干不了活，整天在家里面玩手机带娃，感觉人都要颓废掉了。我还是比较喜欢干体力活一点，一天要是不干个3-2个小时的体力活，浑身就不自在，不知道怎么回事。这在家里面颓废了10天半个月，人又长胖了个2-3斤，腰啊脖子啊什么的都挺累的，挺酸的。看天气预报只有4天下雨了，然后就会天晴一小段时间啊，我多想去夏天里面把犀利包往上面打一打，然后还有几个塘要干掉，我就不在里面撒水稻种子了，我直接把秧苗田里面的秧苗拔掉一些，直接插到那几个小塘里面，那样的话可以给我节省1个月的时间。我现在种秧苗的田大概要1个半月才能放虾苗，如果直接插秧苗的话，估计只要半个月就可以上适当的水，然后施点肥，然后就可以放虾苗了。第一季虾到现在基本上没什么搞头了，现在我每天喂饲料就是为了保住我塘里面的苗子，12亩塘里面还是有很多虾苗的，
今天又是下雨，下午就把笼子去整一整，全部搞到塘里面放一放，把苗子补出来，开始养第二季虾。